锄禾避免日当午，三缸不如卖红薯。谁知有的还挺倔，主打三缸虎不虎。窗前又起明月光，销量雪上又加霜。车企已经不再倔，三缸变四缸。哎呀，我这个诗写的真的是，哎呀，逆向研发的，是不是还行？ Nice。本节目心甘情愿由大叔据说独家冠名播出。这里是车事快说，欢迎各位点赞评论不排队。继别克英朗等车型三缸换回四缸后，日前福特新款福特斯、吉利 iQOM、缤越的工信部申报图中显示，新车将使用 1.5T 四缸发动机，而此前这些车匹配的都是三缸发动机。如果不是销量差，你说有谁会害怕？那还不是因为卖的不好了，赶紧着手解决问题吗？明明能用四缸，你偏偏藏一个缸。先不说你们家三缸是不是技术真的更好，但消费者听着的确三比四要少。那心里能平衡吗？不过话说回来啊，之前买了三缸的会不会更不平衡了呀？今日啊，油价再创新高，同时迎来了2022年第三次上涨。按一般家用汽车油箱50升容量估测，加满一箱92号汽油多花8块，埋怨了吧？心疼了吧？这会儿就不说电动车不行了吧？你笑人家充电排队，人家笑你心疼油费；你说人家充电太慢，人家成本少你一半；你嫌人家保值率低，人家没话说了。经历了去年的跳票 ，FF91 量产版正式发布。从官图来看，新车在设计层面的确有别于传统车型，前后灯组造型别致，具有很高的辨识度。老板回不回国已经不太重要，大家伙也不是很在乎还会不会跳票。不管你新车到底啥时候造，反正我们显然多少有点想看热闹，而且售价多少也不太重要，进不进国内也不太重要，销量好不好也不太重要，只是高和估计会觉着大事不妙。哎，你这真的跟华人运通一点关系都没有吗？里外里所有的布局是不是 HiFiX 和 FF91 有点太像了呀？日前宝马官方宣布，华晨宝马的新合资合同正式生效，合资合作延长至2040年。此外，宝马集团在华晨宝马中所持股份变更为75%，华晨中国间接持有剩余的25%股份。看着没，各位看着没，俗话说嫁鸡随鸡嫁狗随狗，打个土豪别撒手。华晨汽车的产品线目前真的是冷冷清清，极为惨淡，销量也更是一个比一个烂。不信你想想，多久没在大街上看着华晨标的车了？要不是宝马卖的多呀，你能看着华晨俩字的时候，估计只能是在华晨宇的新闻上了。所以说，搭上土豪才能赚钱，华晨又躺赚18年。日前获悉，驾照积分规则将迎来大调整。在新的法规里啊，对故意遮挡号牌、准驾车型不符等情形，从以往的直接扣12分调整为扣9分。开车打电话接到超车，将从记2分提高到3分。驾照代销分处罚加重，将一次记12分。此外，增加驾驶轻型牵引挂车所需要的 C6 驾照。就这还没完呢，正式取消 AB 驾照扣12分降级，大车司机听了都怀疑自己的耳朵出了问题，部分增驾不再考科目1和科目4，所以想增驾的话也不用重新死磕题库。总之，全新法规不会让犯错误的好人吃亏，也不会让你的分数不翼而飞。最后是新车部分，2月8号，上汽大众公布了新款朗逸的官图，作为中期改款车型，采用双前脸设计风格，满足消费者的多元化需求。内饰方面，中控屏由原来的嵌入式改为大众最新家族化悬浮式设计，座舱科技感提升，新车有望在今年北京车展上市。只要尺寸足够大，销量肯定不用怕；只要车标足够牛，销量肯定不用愁；只要价格足够好，销量肯定少不了。你看看这三样，朗逸全占上了，那排行榜不进前三都怪了。而且新款又多了运动版本，开出去不丢范儿，尺寸和外观又像极了帕萨特，开
生节不丢面儿。不过别怪我没提醒你们啊，大众可是上市半年就优惠，早买指定有点贵。好了，各位，以上就是二月份车事回顾的所有内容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没想到过年期间的车事还挺热闹的呢？持续关注车事快说，热闹的还在后头呢。下期再见吧。我只是看视频，我只是刷微博，我只是打游戏。